天气越来越热，当你出门上班暴露在太阳底下的时候，你可能坚持不到3秒。这个时候，只有交通工具才能让你找回自己的灵魂。当你想要休息一下的时候，可能会收到来自大地的亲切问候。高温不仅带走了你的家，甚至带走了你的爱情。过来呀，2个空调都没有，我热坏了。别走，我给风降温开战场。众所周知，夏天我们的命是空调给的。可是我们国家普及空调的时间并不久，80、90年代国内才开始出现。我小的时候，空调根本没听说过，夏天基本上都是扛一下就过来了。古人是怎么过夏天的？他们也是扛吗？先说结论，古人过夏天可不是扛，他们有各种各样避暑的方式。这里面首当其冲的就是皇上他们家。早在唐朝的时候就有空调房的记录。唐玄宗一到夏天就会住进寒凉殿，通过水车将水运输到屋顶，屋顶处有凉冰，被降温的水从高处落下，形成水帘，隔离暑气。同时水车带动风扇转动，产生凉风。这还不算，玄宗皇帝睡的床、坐的椅子都是石质的，枕头是陶瓷的。到了宋朝，空调房被进一步改进，人们把鲜花放到水车的风扇旁边，这样一来，吹过的风不仅充满凉意，还有阵阵花香充满宫殿。在古代，空调房属于是皇家专属，其他人就算有钱也不能修。不过有钱人也有别的办法，最常见的办法就是用冰来降温，将大块的冰放在屋内，下人们对着冰拿扇子扇，也能达到降温的效果。大块冰化的差不多了，就把剩下的冰捣碎，放到冰鉴里。冰鉴分为内外2层，外层放碎冰，内层就放西瓜饮料、矿泉水。放凉了之后就可以拿出来吃喝，和今天的冰箱差不多。到了清朝，冰鉴越做越大，已经和现在的冰柜差不多。另外还会在表面开凿一些小孔，方便冷气漏出来，可以实现一箱多用。除了冰水果，还能当小空调。可是夏天哪来的冰？早在春秋时期，人们就发现冬天把冰放在地窖里面，到了夏天拿出来就能降温。诗经中就有这样的记载：2之日凿冰冲冲，3之日纳于陵阴。说的就是专门负责收集冰块的陵人。每年的寒冷冬季，陵人就开始凿冰存储，这时候的冰块最坚硬，不易融化。同时人们将冰窖建在阴凉的地方，深入地下，用新鲜的稻草跟芦席铺垫，把冰放到上面之后，再覆盖稻糠、树叶等隔温材料，然后密封窖口，待来年享用。北京现在还有一条胡同叫冰窖口胡同，就是原来专门为皇帝和大臣们存储冰块的地方。故宫里面也有冰窖，现在成了冰窖餐厅。然而通过这个存储方法，每年会有大概2/3的冰融化，保留下来的只有1/3，所以用得起这种天然冰的都是有钱人。清朝的时候，皇上甚至会把冰块作为赏赐送给亲信大臣，可见天然冰十分珍贵，一般人用不起。那普通人夏天就没有冰用了吗？当然不是，天然的用不起就用人工的。唐朝的时候，人们就发现硝石溶于水会吸收大量的热，能使周围的水降温直至结冰，于是人们便开始利用硝石制冰，也就是人造冰。到了宋朝，人造冰更加普及，当时东京汴梁街上随处可见售卖冰饮的小商贩，他们把冰块、水果、糖之类的放到一起捣碎，和今天的冰沙有点像。这种冰饮被称作冰酪。南宋诗人杨万里在诗里写：卖冰一生隔水来，行人未吃星眼开。到了元朝，由于统治者是游牧民族，根据他们的习惯，在冰酪里面加入牛奶、羊奶，这就形成了最早的冰激凌原型。不过人造冰有缺陷，味道不好，硝石溶于水，味道有点苦，所以有钱人一般都用天然冰，只有中下层人才使用这种人造冰。好在制作简单，比较普及，大部分人都用得起。那如果连这种都用不起，那还有其他办法来降温吗？有，而且这种办法现在很多地方还在用，就是用井。井水是个好东西，冬暖夏凉。夏天人们会把水果放到井水里冰镇一下，我小时候就用过这种方法来冰镇西瓜。除此之外，还会在室内挖一口特别深的井，井口用带孔的盖子盖好，就会有源源不断的冷气从井里冒出来，从而形成简易的空调房。